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是一个小汽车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猫爪果冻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美乐迪少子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个小花朵糖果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熊猫爆浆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熊软糖。